面就把这个，这是我各位看84年的我的体检资料啊，我都把它留起来都没有做整理。这一次把它整理的时候，各位看看，我在这个2年前的这个身体上，我的红字特别多啊，其实应该还有更多的，因为 GPT 啊，不知道到底是40，小于40，小于等于40呢？最早的资料是35啊，如果是35啊，那情况更差。我每一年做这个体检啊，不是每一年啊，就每一次做体检，我都把它输到电脑里面，把它摆进去。各位看看，我在练气功之前，我的这个数据，我一直在跑步哎，我每天到操场啊，有时候到老师那边练完功就到体育场去跑，体育场是10条跑道，400公尺，一定跑10圈。小学的操场跑20圈。几乎每天哦，这10几年我都是这样做。但是你看，那个红字照样，表示我们这个，我今天有做这样子的努力了，最后的结果还是这样。但是练了气功之后就通通恢复到正常。所以各位，等一下讲到练气功以后的事情，你们就知道了。好。我大概92年的3、4月份，到这个刚刚讲那个到医院工作，当行政部主任。这个半年，大概去了半年，这边秀出来的92年10月20号是我第一次在医院待了半年之后呢，有一次朋友打电话给我，我跟他在讲电话，他就跟我讲，哎，你怎么那么喘？我说没有啊，那你跑过来了没有啊？你讲话那个，我在这边听到在喘。我说怎么会是这样呢？那你最好去检查检查你的身体啊。那正好医院就近嘛，我就跑去找心脏科的医生给我检查啊，做了很详细。那时候反正在那边上班，门诊啊就检查这个心电图、运动心电图，然后挂了身上挂24小时。再拿出来，再把整个心脏24小时的运作状况统统检查了。检查了，这个心脏科的医生跟我讲说，好了，我现在忙没空，你晚上，反正我们都住在这，晚上我再把你的心脏状况讲给你听。晚上到他那儿，他就把有个心脏的模型打开，他告诉我心脏是这个样。你的心脏最主要是2间半闭锁骨血，就是什么呢？那个血到了在心脏里面挤压出去之后，我们的血液啊，它有个特性，它不能逆流，逆流就会撞击，撞击就会有小血块，再慢慢走，慢慢再吸收掉，再开始走。如果我们运气不好，医生跟我讲，把我吓坏了。然后如果小血块，你的是二间半没有闭锁，完全就是这个血压出去之后呢，因为没有完全压住，最后还留了一点在里面，下面的血又来了，再压，最后留在这里面血跟后面的血一撞击，就有小血块。小血块走到我们血管最细的就是脑部的血管，走到哪个岔路一堵到脑中部，我的天呐，那一讲得我吓得要死。我说那怎么办？我就一直很不想，我晓得我的血压高，但是我就一直不想吃药。结果我跟医生讲，不行啊，你现在这种情况，少吃一点嘛，先把血压降下来。那医生把那牛肉吃，那个时候我不懂啊，好像吃。我说那如果不听说这个降血压药一吃啊就不能停，要吃一辈子。医生说对啊，如果你今天不做一些措施，那就当然每次我就拿药给你吃啊。我说那有什么措施可以不用吃药啊？简单，减重。你现在的体重先减掉1成，我那时候80公斤先减8公斤。我就后来想干脆列入这个把这个做个减重计划列入这个计划里面，慢慢检讨。所以我自己做个表，
每一个礼拜的礼拜一量体重，现在的体重是多少，下一周预定多少，统统把它秀出来，完了之后每一个礼拜去，每个礼拜一我们那个医院的那个洗肾时那个秤是小数点2位，我就取1位就好，所以你看这都是小数点，然后去请教这个营养师的减重最好是1个礼拜半公斤，不要多，减快了反而对身体不好。那我说吃呢，他吃告诉我，拿那个模型你一天这个肉只能吃不多，这个饭1碗饭，就照他的方式，列了减重计划，每个礼拜一跑完步就去量体重。现在你们看到这个，大概我是从大概20周，这第2个活动，93年3月8号大概就到了，减了8公斤这一切是按计划执行。从这边开始以后呢，我就一直每个礼拜去量了之后把它列入资料，这样子一直到现在，不是每个礼拜了，现在是每一个月去量一次，也有记录，后面各位看得到。这是93年的资料，它那个是体脂计嘛，这里面所有的这个项目都是体脂计里面秀出来的资料。94年、95年，都是这个维持的还不错95年6月23号变76，我那个时候大概是出国了，我出国后面资料，后面我查一下我的标准体重应该是67.5公斤。后来最后降这个减重减过瘾了，因为越降越低。后来人家看到我说你这个瘦的太瘦了，我来想说，我那时候本来定的肥满度是-5到正，结果后来这个减重减到我的肥满度变负了。后来人家跟我讲说，哎呀这个太瘦了。后来我才好，那再开始又恢复到多吃一点，要是胖太简单了98年这个是你看这个新疆20天，去的时候70，回来72，一出国就大吃大喝。这是到苏杭8天，这一出国真好玩云南那也是，去的时候还蛮好的，回来就不得了了。到越南。陕西、新疆去了1个月，直到湖南张家界，去，因为张家界那个叫天门洞是吧？什么叫天门洞？我去那边，我从下面999个阶梯上去，我一口气走上去12分30秒。我就走到上面去，在那边看我们的团员一个一个往上走，最后走上来是25分钟，走上来了，不是通通走上来了，还有一大半都在下面看着那个阶梯就不走。这个特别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我到今年到西安去，你看一下我的体重，去的时候是73.4，回来的时候是74.6。胖了嘛，对不对？重了嘛，但是你要注意到我这个体脂率，我的脂肪降的特别多，那个脂肪降掉了将近4公斤多，你知道是为什么吗？我这次到西安，去年去西安了，我有去爬华山。去年去华山的时候呢，是坐那个，各位去过没？有人去过吧？都没去过。华山是这个有5个峰。东南西北中峰，它有一个峰是坐缆车上去，是不是时间差不多了？快点，快点！有一个峰是北峰，它是要坐缆车上去。我去年去是坐缆车上去，然后今年去呢，就不坐缆车了，坐阶梯。我就叫我老婆小孩，我说你坐缆车，我自己从阶梯走。我从早上9点15分。
他们坐到北峰顶的时候，我问那个保安，我说这走上去要多少时间？他们说大概2到3个小时，我1个半小时走到了跟他们汇合好，就继续走另外4个峰，从走回来到要坐缆车下来的那个时间，大概我们走了8个小时，都是爬阶梯。你看这个爬阶梯减肥啊，减这个脂肪的效果多好。好了，这个身体健康的要件，气血循环正常，新陈代谢通畅，就没问题了啊。这前面都说过了啊。现在讲的这个练气功，我去年开始练气功，前面有这一段的努力啊。各位知道，有这一段的努力，练了气功之后呢，我自己老师讲的那个感觉，老师讲我真的是没有。什么气感，真的是，大家跟大家一样，什么有个这个火球啊，在那边，你就要意念的那种。但是老师这样讲，我就这样做，我就做，每次呼吸我就做。那现在我是一次的呼吸是200秒，吸100，吐100，200秒。老师都吓一跳，他说你为什么会这么快呢？后来跟老师讨论之后，老师说，平常有跑步，你的心肺功能，我的心跳是52到55，每次心跳52到55，所以心肺功能，这个大概是这样子。所以我那个呼吸练，我自己觉得，本来90秒，大概1个月前，我说再加个维持加10秒，也就过了。现在100秒，吸100秒，吐100秒，也蛮轻松的。就这样做到。我练气功从去年元月开始，大概3个月之后，我这个身上起那个红疹，我还以为我的床上有跳蚤还是什么，我还不知道是练气功的结果。后来最弄了没事啊。后来我有一天无意间跟老师聊天，老师你这个排毒他告诉我你这个以前要吃，你看我10年没有吃药。以前吃药的那些化学毒素都在肝的深处，你练了气功之后才能把它带出来，就发出来。睡眠的品质比以前好多了。我是真的是早睡早起啊，不是现在年轻人说的早上才睡，不是早上才睡，真的是早睡早起。我大概9点钟睡觉，大概3、4点钟就醒了。起来就起来，我的早上那个安静的时候做事啊，真是脑袋清清楚楚，要不然就去练个半个小时气功，然后上网再看看书啊，做些这些事情。现在这个从练气功之后的这个作息啊，已经调整成这样。早睡其实我以前都睡得蛮早的。新陈代谢，我每天早上起来的第一件事先排一趟，然后吃完早餐。又排一趟，中午又排一次，大概这个新陈代谢、气血循环、生理机能的敏感度变高。我现在只要吃的东西不好，只要吃的东西不干净，马上就拉，要不然就是起那个，比如吃那海鲜那个不新鲜的，吃完的时候没有3个小时，那个身上一块一块的过敏一发。那个一发大概不到1个小时也没有了，就整个消掉了。所以身体，我们不是说不怕冷不怕热，很多人是怕冷不怕热，怕热不怕冷。实际上你真的应该是不怕冷不怕热。我夏天不吹冷气睡觉，我夏天不吹冷气，冬天洗冷水澡，已经2年了。我跟你讲讲，大概我这个要说呢，以后有空我们到老师的教室去再讨论，好不好？你再赶我呢。怎么你还是要把你洗冷水澡这段讲完啊？洗冷水澡。您现在还洗冷水澡？对啊，我大概2年了，我都是洗冷水澡，而且越寒流来越洗冷水，哇，那个洗完真是舒服啊。但是有道理呢，你不要，你今天回去就洗个冷水澡，保证你感冒。我都是跑完步回去，汗流完了，赶快就去洗澡，
身体是热的时候，哇，那个洗澡从脚上那个莲蓬头先从脚冲啊，慢慢冲，让身体能够感觉到那个冷，然后才冲上来再洗头。这样冲完之后，哇，那个身体擦完了之后，你看洗得最早，冬天洗得最早的时候，那个浴室也不会污污的，哎，清爽的，多舒服啊！洗完之后，这身体就开始发热，那真舒服。好了，我这还有我是有准备一些其他的资料的啊，有空我们到老师的教室再慢慢聊吧。如果大家还有时间可以问问题的，说我再提有没有什么需要我再做的。这边我带的是把我这些刚刚讲的这些书都带来，有空大家可以真的把这些书可以去买来看一看，确实不错。好了，谢谢各位。谢谢。不知道各位对刘长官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就是关于他修炼的一些过程，因为可能有时候刘长官因为准备资料比较多，可能碍于时间因素讲不到大家想听的。那这个时间的话，我们欢迎大家可以发问一下，比如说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一定觉得练气功实在很枯燥哦，这个过程是这样，就跟我们跑步一样，你跑步我每一次跑步都是想着哎算了不要跑了。你如果不去想这个问题啊，哎一下就跑过了，那个关键点一过就好了。大概我们跑个1500到2000公尺，那个时候是最枯燥的时候。但是跑完的时候，那个享受那个流汗啊，那真是舒服。那些气功我练了2年，我跟你刚刚讲，整个过程，我一直问老师，你什么气感什么我都没有。哎，我刚刚讲了那么多那些问题，还有中间还有一个这个，我抽了33年的烟，15岁抽到48岁。那个肺，我问西医啊，西医那个胸腔科的医生问他，哎，我抽烟，现在戒了10年了，那个肺是不是还原了，变成原来样？不可能。那个西医讲，那早坏了就坏了。可是老师给我讲，我练气功有一阵子，那个痰很多，咳嗽。老师说你那个以前那个尼古丁沉在那个肺里面那个深处的尼古丁你这练气功就把它滤出来了。然后我去云南，我也没有高原反应的，哎，我老婆他们跟烟机一样，高原反应。所以这个气功练了之后，你这个血液里面的含氧量会增高，含氧量提高，你身体代谢自然就好。所以这什么代谢不好，这个尿酸高，这些问题就是代谢的问题。那如果金老师这个气功真的是把你这个练之后，身体的循环、气血循环好了，新陈代谢好了，身体一定是健康的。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没有什么别的，就是做，步步到位，最后水到渠成。好，大家还有没有问题？